Hello， 欢迎来到 wisdom.fun 跟我玩，分享科技数码生活，感谢您的支持。大家好，最近 AMD 发布了最新的6600 XT 显卡，我在第一时间拿到了这张显卡。今天我给大家评测一下 RX6600 XT 关于挖矿的性能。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张银通大地之神的显卡规格，基础频率为 1968， Boost 频率为 2589。 这不是一张 OC 版超频的显卡，是普通版。我们再来看一下最重要的显存数据，显存为 8G， 显存带宽为 128 比特，这个显存带宽明显不如它的上一代5600XT。 5600的 XT 的带宽是192 比特，也就是说理论上6600XT 的挖矿算力是肯定无法达到5600XT 的水平。好，接下来我们就跑一下看看会带给我们怎样的惊喜。这次我会在 Windows 平台来测试 RX6600XT 的算力水平。我使用的平台为英特尔 8700K， 主板为 Z370， 平台在待机情况下的整体功耗在70瓦左右。第一个测试的当然是最主要的 ETH 了，我使用的最新版本的 Gminer。默认算力数值是 28.9。 现在做 GPU 降频和显存超频，超频的数值如屏幕所示。操作完成后，它的算力稳定在 33.4。 显示功耗为61瓦，电表显示为140瓦，减去平台70瓦，显卡功耗为70瓦。下一个测试的是最近比较火的 RVN。先调整频率，调整后RVN 的算力为 16.7。 显示功耗为130瓦，实际总功耗为220瓦，减去平台75瓦，显卡实际功耗为145瓦。最后我们来测试一下 Ego， 调整频率，如图所示，它的算力是 62.78， 显示功耗为100瓦，实际总功耗为190瓦，减去平台70瓦，显卡实际功耗为120瓦。最后我整理了一个表格给大家作为参考，个人觉得在目前的显卡市场， 6600XT 如果可以原价买到的话，性价比还是十分不错的。好了，影片到这里就结束了，如果觉得我的影片对你有帮助，请帮我订阅
点赞分享，记得打开小铃铛，你会在第一时间收到我发布的影片。谢谢，下次见。